欢迎大家收听《我当鸟人的那几年》第139集。张世飞进入的那半面画卷吧，最开始见到的一幕就是现在这梦中天空之上的那一幕了。杂草丛生，一望无际的荒郊野外，两旁草丛里边呢还有几副发霉快长了苔藓的骨头架子，当然了还有那一头凶神恶煞的大老虎。只不过张世飞进入到那画中却并没有发现这条破路，不过这景象中虽然多出了一条路，但是张世飞却依旧能认出这就是那石像图中自己所见到的景象。想想从那石像图中回来以后啊，张世飞的心情曾经一度低迷，所以呢一直没有问的陈团自己之前进入的那破地方有什么名堂。后来张世飞稍稍释怀之后再问的陈团，那老登竟像对那李兰英一样的回答他，名曰天机不可泄露，以后便会揭晓。当时张世飞就拜敬了，他望着那陈团眼睛里充满了鄙视，心想着天机你二大爷呀，这李胖子最起码还知道自己看见的东西叫什么呢，可是自己倒好弄了个睁眼瞎。可是要知道对那陈团也打不过他，也拉不长他，一气之下张世飞只好作罢。后来回到了哈尔滨呢，就彻底的把这件事给忘了。直到今天的梦里，他望着天空之上的景象才想起来自己以前曾经遇到过这一幕，而且还被那大老虎当成晚餐给追赶过，心中不由得有些感慨起来。他将这件事说给了崔先生听，说着说着张世飞忽然想到了什么，于是他便对那崔先生讲，那啥别告诉我这就是我的梦啊。崔相没有开口，那黄鼠狼也没有停下脚步，继续在这市区宽敞的街道上驰骋着。这个张世飞见崔相没言语，便知他一定是在思考，这是分头的特点，遇到事呢就好自己琢磨。果不其然，过了能有个十秒钟左右吧，那崔相开口了，这不挺好吗，起码知道怎么把那个大长脸给干掉了。有没有搞错呀，张世飞顿时有些哭笑不得呀。可是我现在除了这把刀以外没有别的能力了，你这让我怎么跟他打。等等，要不然你把你再分我点吧。身前的崔相冷笑了一下，哼，用不着，到时候直接把那杂碎给绑了放你脚下，你到时候给他来个大砍头不就得了。不是，这话也就你能说出来。张世飞顿时没了言语了。不过那崔相倒真有这个本事。张世飞想到了这里呢，心中便也轻松了不少，起码现在知道了这个梦到底是谁做的了，知道了总比不知道强啊，到时候只要当把刽子手就行了。张世飞想到这儿呢，便又抬起了头望着天空的那一幕，心里面想着这是我的潜意识，可这到底又意味着什么呢。他自然是想不明白了。黄鼠狼呢驮着两人迅速地消失在了街道的拐角处，他们的梦境已经快要步入了终点，而某人的梦境似乎才刚刚开始。同一时间，在这个梦境之外遥远的蛇洞山山顶上，破晓之前是一整天之中最安静的时刻，即使是在山顶也没有一丝的微风。那卵妖老石照例站在自己经常立足的大岩石之上眺望着远方，脸上不由地浮现出了一抹冷笑，并自言自语道，哼，又要少一个了，死吧，都死了才好呢。你说什么都死了才好？一个声音从那老石的背后传来，老石听到这声音便已经知道来者是谁，只见他慌忙换上了一堆笑容，然后转身说道，哦，大哥你来了。来者正是那卵妖鼠哥，只见他从山坡的另一面缓缓地走了过来，似笑非笑的表情，细长的小眼睛望着那光头老石，走到了他的身后。睡够了就起来了，你睡过了没有？那光头老石点了点头，睡了大概五分钟，还是有点困，但是也够了。对了，你怎么没在洞里面陪母亲呢？那鼠哥笑了一下，然后呢往自己脚旁的石头上一坐。你竟揣着明白装糊涂，母亲最近心情一直不是很好，另外有老五陪着，我也就不讨那个没趣了，出来放放风，找你说会儿话。那光头老师尴尬地笑了一下，
我哪揣着明白装糊涂了，我是真糊涂啊，要不然能在这里苦等着吗？算了。那鼠哥摆了摆手，我刚才听见你说什么什么都死了才好。听鼠哥这么一说，那老石慌忙摆了摆手，你听错了，我说的是现在露水这么重，草都湿了才好。他说完以后，那鼠哥微微一笑，也没再追问。他捋了捋自己的小胡子，对着那老石说道，是这样啊。对了，小七现在怎么样了？你能查到他的气不？几天了，这都应该快回来了吧。那卵妖老石听到鼠哥问他小七的问题，表情顿时迟疑了一会儿，看上去他在想着该怎么说。大概两三秒钟过去以后，他便下定了决心，然后跳下了那块大石头，来到了鼠哥的旁边，对其小声地说道，鼠哥，咱俩关系好，我才告诉你，小七现在并不只是打探敌情，照这股气来判断，他应该是跟那些人类正面接触了。鼠哥听他说完以后皱了皱眉头，这小七脑子里面到底是什么？难道他不怕母亲怪罪吗？老石冷笑了一下，谁说不是呢？可能他是想争功想疯了吧。对了，鼠哥，我可是第一个跟你说的呀，别人谁都不知道，事不关己，咱们又何苦管的闲事呢？还不如……之前讲过，这光头老石是一个心存反骨的妖怪，但是他明白自己势单力薄，如果造次的话一定会被杀死，他需要一个靠山，所以便千方百计地找机会拉拢这十二卵妖中辈分最老的鼠哥。他以为自己这么说，那鼠哥一定会认为其是一个可以交心的人，哪成想竟然弄出了反效果。那鼠哥听他说完以后竟一下子站了起来，并满脸怒容地对他喝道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知道小七动手了，为什么不先通知母亲？见着鼠哥好像真生气了，那老石顿时乱了手脚，只见他慌忙说道，不，我以为……你以为什么？你以为，你以为他死了你就有更多的机会了？你知不知道，如果耽误了大事，你这条命根本就无法补偿。那鼠哥说话间平地起风，吹动了他的长袍，发出烈烈的声响。光头老石真的害怕，这个马屁没拍好，拍到了马蹄子上了，于是他慌忙低下了头，不住地说道，大哥，对不起，我只是想什么事都第一个告诉你，求求你放我一马。那鼠哥板着脸想了一会儿后便叹了口气，好了，现在我去告诉母亲，会说是你才发觉的，而你以后也小心点，知道吗？那老石听到鼠哥这么一说，不住的点头。鼠哥见他这个样子，也没再说什么，踏上了那块大岩石，然后一跃而下。老石见他走了，不由得松了一口气，然后暗骂道，妈的，难道他真的一点想法都没有吗？鼠哥跳下了悬崖，落在了洞口处，刚一落地，脸上便浮现出了一丝诡异的笑容。只见他抬头望了望山顶，心里想到，老实啊老实，说你傻你还真傻，全死了才好呢，当我听不到吗？说到了此处，他便望了一眼远方的天际，用只能自己听到的声音喃喃自语道，以为自己聪明的往往很傻，以为自己傻的却很聪明。小七呀，小七，你说你是聪明还是傻呢？说吧，他便没有迟疑，一头钻进了洞中。报信这种事他是很喜欢的，他心里明白，如果然熙知道了那小七没有经过同意就动了手的话，一定会大发雷霆。但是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，他很有可能还派兄弟们下山去帮小七。不过这些事情都不是他关心的了，鼠哥很明白自己的位置，
只要站在一旁不说话就好了，其他的事情全都与他无关。梦里面是没有时间概念的，这一点之前已经说过，时光在梦中被定格在了一个瞬间之中，所以当崔先生和张世飞骑着黄鼠狼来到了蔡寒东家附近的时候，太阳依旧没有爬上楼顶。街道上的静悄，黄鼠狼的奔跑，构成了一幅看上去有些诡异的画面。途中张世飞又问了那崔先生，不找老易和胖子真的行吗？崔先生对张世飞笑了笑，然后对他说，没事，有时候你也不要太畏首畏尾，他们没那么脆弱，就像你一样，大家都在不断的变强。确实，张世飞真挺认同这个观点的，他意识到在某些时候吧，自己真的有些太自我中心了，这跟他的生长环境有关的，老以为除了自己以外别人都没成长，就好像是那些歪歪小说中的恶俗剧情一般的，除了主角剩下的全是清一色的 NPC 啊，主角不断变强，剩下的全都原地不动，最初的那些个厉害轰轰的什么神啊什么王啦，除了会大言不惭之外根本没什么本事，似乎他们存在的意义只是想对主角说，来呀，我不会再变强了，就在这儿等着你杀我呢，你不杀我我就自杀了啊。可是现实中却并不是这样啊，张世飞明白，其实在同样的一片天地中，星辰变幻，日月穿梭，大家都在不断的向前奔跑，根本就没有人停留在原地不动，就像是那些卵妖，与其说他们是妖怪，倒真不如说他们是人，有些时候吧，他们的脑子要比人更好使，各安天命吧，大家都有自己的困难要克服，而现在他和崔先生要克服的恐怕就是那好像是梦魇一般的大长脸了。眼见着那夏金安居住的小区就在不远处，张世飞和崔先生两人也开始警觉了起来，特别是张世飞，他实在是不想抱着崔先生的腰了，说实在的，这黄鼠狼的速度整个一山崩子，速度快的都有点不要脸了，张世飞真怕自己一个不小心再把分头那国王队的裤衩子给拽掉了，到时候春光乍泄该有多尴尬呀，所以他只好一手抓着黄鼠狼后背上的毛，一只手呢攥着那把无名的唐刀，由于过度的紧张以至于手心里全是汗，他明白如果不出意料的话，几分钟之后他们就会有一场恶仗要打，到时候自己该如何应付，是躲得远远的，还是抄家伙上去一顿乱砍呢？估计前者比较现实一些。现在他又开始要胡思乱想，只听轰隆一声巨响，远处那夏金安住的楼层似乎发生了爆炸一般，好几户的窗户都碎了，噼里啪啦的砸在地上，崔相眉头一皱啊，看来他们真的打了起来。果然，只见响声过后，那小区楼顶处猛然射出了一道黑影，看上去就仿佛是个肉墩子，却是那卵妖十二了，正以跟他的体积不相称的速度向地面急速的坠落下来，就好像是因为炮弹似的，只不过看上去他此时的造型是大头朝下呀，一般情况下呀，大头朝下都不会有什么好事，你想啊，拿脑袋跟这个马路牙子做较量，那能有好结果吗？很明显呢，这是被十二揍的。远处的崔先生紧皱了眉头，然后拍了拍胯下那匹黄鼠狼的脑袋，喝道，快，再快点，小张，你一会儿你别下来啊，躲到一边，等我把他抓来你再动手。黄皮子得到崔先生的吩咐，歪了歪脑袋便继续加速起来。张世飞顿时感觉到有些吃不消了，呼呼的风声不断刮进耳朵里，完全没有听清崔先生说的是什么。就在同时，那空中的十二翻滚了一下自己那肥胖的身体，肚子着地，狠狠地砸在了水泥路上，又是咣的一声啊，那就好像是高空抛物抛了一袋泡水了的水泥一般的，那路面被硬生生地砸出了个大坑啊。而这时从那高层处又跳下来一个人，正是那大长脸，只见他满脸挂着冷笑，似乎刚才跟这十二过招十分轻松一般的。可是没等他落下来呢，那地上的十二就已经爬起了身来了，幸好他是懒腰，并且呢身体脂肪多，要不然从八楼往下摔不砸成肉饼那才怪呢。只见他起身之后没有丝毫的犹豫，瞬间将全身的妖气爆发开来，并且双脚猛然一蹬地，纵身跃起向那大长脸迎了过去。同一时间，黄鼠狼终于跑到了近前，崔先生也没废话，直接大喝了一声，
抓稳了。张世飞刚想琢磨他这话是什么意思呢，那快速狂奔中的黄鼠狼霎时停住了四肢啊。张世飞只感觉到自己不由自主地向前扑了过去，同时心中不断地涌出各种骂街的词汇呀、啊，心想着分头你大爷，不带这么抽冷子玩的吧。这一切显然是崔先生想要的，只见他借着这股惯性被用力地甩了出去，在半空之中，崔先生间盘踞在自己右手之上的仙骨变成了黑气，对着那不远处的大长脸就甩了过去。黑气就像是一条皮鞭子一样啊，瞬间就缠住了那大长脸的脖子。大长脸愣了一下，见是崔先生来了也没吭声，只是一侧身躲过了那肉墩子的一击老拳，同时双脚站稳落在了地上。崔先生见奏效了，便一咬牙，用他那有着怪力的右手狠狠的一拉，在没落地之前二次借力，再一次向那大长脸扑了过去。这一拉一收的动作呀，就在一瞬间完成。由于惯性，张世飞呢也差点被甩了出去，好在那黄鼠狼极其通人性，见张世飞也要跟着被甩飞出去，便快速的前肢离地，竟然呈90度直角坐了起来。有了阻力呢，张世飞此时也顾及不上形象了，慌忙紧紧的抱住了那黄鼠狼细长的腰身，这才稳住了身形啊。而此时崔先生已经对那大长脸展开了攻势了，由于他的黑蛇仙骨极富弹性，所以他就像是一条橡皮筋一样的就射向了小七了。那大长脸刚想对崔先生报以攻击，旁边的那肉墩子趁着这个空档呢，对着那大长脸的后腰就是一记猛蹬啊，小七顿时失去了重心。就在这时崔先生到了，只见这分头咬着牙，借着惯性一记右勾拳就招呼在了那小七的面门之上。他这拳包裹着黑色的烟雾，就算是揍在石头上也能把石头砸出个大坑来啊，更何况是揍在肉上了。只听咣的一声啊，那大长脸毫无悬念的就被揍得飞了出去，磕碎了一家饭店的玻璃门，却依旧没有阻挡住这份力道。只听见哗啦啦一阵响动，那小七已经被轰飞进了那家饭店里。真快啊，张世飞不由得暗叹道，真想不到啊，就在一瞬间就发生了如此激烈的战斗，这简直已经不是普通人能够接受的范畴了，这简直就像是做梦一样啊。张世飞想到这儿苦笑了一下，见鬼啊，这本来就是做梦啊，梦里发生的荒诞的事情似乎也不足为奇了。只见那崔先生站稳了脚步，跟那十二并排而立，这时他才有机会打量这个肉墩子。十二的败相呢挺惨的，看得出来呀，就在崔先生跟张世飞在他家讨论唐刀的时候，这肉墩子就已经跟他大长脸卯上了，浑身上下挂了很多的彩，衣服已经破了，硕大的肚腩露了出来，上面是青一块紫一块的，看样子挺严重啊。但是他却一声不吭，皱着眉头咬着牙。虽然崔先生还是无法相信他，不过这份毅力却十分的赞赏。只见他对着那肉墩子说，没什么事吧？那肉墩子转头吐了口唾沫，挂着绿色的血丝，只见他摇了摇头，没事，不过现在这状况实在是糟透了。要说卵腰这种东西吧，平均每天的睡眠时间大概是10分钟左右，和人不一样，对他们的体质来说呢，10分钟已经足够让他们得到很好的休息了。在昨晚呢，崔先生和张日飞离开之后，肉墩子见到夏金安对他还是有些提防，也没说什么，只是装了个糊涂，费了好大功夫终于让那夏金安对他放下了戒心。本来他心情挺好的，要知道崔先生留给他的符咒还真管用，贴在了夏金安的门上以后，那夏金安即使是睡着了，浑身的气也没有显露出房间一丝一毫。这个十二终于得以解脱呀，于是他便想要庆祝一下。厨房里的菜和肉都是现成的，他便翻出了前几天喝剩下的几瓶白酒，回到了屋子里呢，就自斟自饮起来了。这一顿饭吧，大概吃了好几个小时，直到窗外的天空渐渐发青的时候，他才醉倒，然后稀里糊涂的就睡着了。可是等他醒来的时候，就有些觉得不对劲了，因为四周太安静了，而且窗外的时间已经是早上了。由于他身为卵妖，并且他的拿手好戏也是让人做梦，所以他发觉出来这根本就不是现实，而是在梦境之中啊！顿时一股不祥的预感就传来。十二慌忙地跑到了夏金安的房间，推开门口，发现这夏金安正躺在床上鼾声如雷。就在十二纳闷的时候，忽然后背一阵剧痛，
再一回头，只见自己的哥哥卵妖小七出现在了自己的背后，并且一脚踹在了他的背后。这忽然的偷袭自然得手啊，十二重重的磕在了墙上。在疼痛与惊愕之余，只见的小七对着他冷笑着说道，你现在生活挺滋润的呀，是不是把你是谁都给忘了。本集就为您播送到这里，欢迎您继续收听下一集。